要选择来喜乐赞美，要凭信心，不是凭感觉。现在要选择来喜乐赞美，要凭信心，不是凭感觉。现在要选择来喜乐赞美。哦嗨耶呀，常常的喜乐。哦嗨耶呀，凡事要谢恩。哦嗨耶呀，不住的祷告。哦嗨耶呀，大声来宣告。哦嗨耶呀，哦嗨耶呀，哦嗨耶呀，哦嗨耶呀。要凭信心，不是凭感觉。现在要选择来喜乐赞美，要凭信心，不是凭感觉。现在要选择来喜乐赞美。哦嗨耶呀，哦嗨耶呀。我信神灵，双手举起，为要看见主你变形，等不及你来充满这地，已预备好就要改变更新。愿你国降下，成全你旨意，让你火降临，让你火降临。让天堂敞开，向我浇灌你生命，释放你同在。耶稣，你是我苏醒，让天堂敞开。此时此地属你，让众城门敞开，来迎接你。愿你国降下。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们，平安！平安。很开心又到了礼拜天，是我们敬拜神的时刻。我们用一个最温暖的笑脸跟我们旁边的人说：和你一起敬拜，非常的幸福。和你一起敬拜，非常的幸福。好，那我要邀请所有的弟兄姐妹们，我们一起在你的座位上起立。在敬拜之前，我们要沉淀我们的心，然后我们伸出我们的双手，我们一起来领受圣灵。我们一起说：圣灵，我欢迎你；圣灵，我欢迎你；圣灵，我邀请你；圣灵，我邀请你；圣灵，我渴慕你。圣灵，我渴慕你。我们用一点点的时间来跟圣灵对话。不论这个礼拜你有什么压力重担，我们都可以把这些交托给圣灵，或者是说这个礼拜我们有非常喜乐的事情，我们也可以跟圣灵来分享。当圣灵充满在每一个人的灵里面的时候，我们必能够带出神所赐的属天的喜乐。这个时候，我们要用主祷文来祷告。来，我们一起来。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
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哈利路亚！在人不能，在神凡事都能。阿们吗？阿们。我们一起来敬拜他。芥菜种的信心，可以将大山挪开；相信神的应许，可以跨越困难。信心的祷告，神都听见，大声地宣告，勇敢向前。在你没有难成的事。掌声都归给我们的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跟我们旁边的人说，有耶稣同在，烦恼就不在；有耶稣同在，烦恼就不在。哈利路亚！让我们一起喜乐的来到上帝的宝座前，我们大声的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救恩荣耀都归于我们的神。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
前，我献上我的敬拜，我高举双手，扬声敬拜，愿救恩归于宝座上的神，在你宝座前，众天使匍匐敬拜，让万国万邦在天上说，愿救恩归于宝座上的神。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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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救恩荣耀都归于我们的神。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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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颂赞全能都归于我们的神，直到永永远远。在你宝座前，我献上我的敬拜，我高举双手，扬声敬拜，愿救恩归于宝座上的神，在你宝座前，众天使匍匐敬拜，让万国万邦在天上说，愿救恩归于宝座上的神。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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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救恩荣耀都归于我们的神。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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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颂赞全能都归于我们的神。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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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救恩荣耀都归于我们的神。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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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颂赞全能都归于我们的神，颂赞全能都归于我们的神，直到永永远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主，哈利路亚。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阿们吗？我们一起来到他的面前。我的牧者为你所需，在每个季节你爱引领，你是供应者的神君王，你是我力量泉源。在高山我要赞美，在低谷我仍赞美，我不畏惧，不再畏惧，因你与我同行。在你的面前摆设筵席，有你的同在，我不怕遭害。恩惠你慈爱
God, you're so good to me. God, you're so good. God, you're so good. 挑战，我要赞美在你国，我能赞美，我不畏惧，不再畏惧，因你与我同行。在高山，我要赞美在你谷，我能赞美，我不畏惧，不再畏惧，因你与我同行。我不被带领，我不被带领，在你同在里，祝福里降临，上无所求。求神灵恩膏我，求神灵恩膏我，在你同在里，祝福里降临，上无所求。God, you're so good to me. God, you're so good to me. God, you're so good to me. God, you're so good. God, you're so good. God, you're so good to me. 神对我们每一件事都是祝福，都是好事。阿门吗？在高山，在低谷，任何一个处境，我都要赞美。阿门，阿门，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一起来，在高山，我们举起我们的手。我要赞美在低谷，我能赞美，我不畏惧，不再畏惧，因你与我同行。是的，当我们手高举的时候，就是宣告，在高山我要赞美，我的手举得更高；在低谷我要赞美，我的手举得更高。哈利路亚。不再畏惧，因你与我同行。这个时刻，我们要一起来祷告。借着这样的诗歌，把我们带到一个属灵的高处、属灵的隐秘处。因此，在隐秘处里跟神的祷告是最美好的，好吗？在这个时刻，牧师要邀请我们来为我们的教会，2025年马上要进入到新的一年。在每一个季节，神都对我们每一个人有命定，对教会有命定、有规划。因为我们的神是规划的神，我们的神是有次序的神。阿们，阿们。所以在明年新的一年当中，神要把永光教会带进到什么样的季节阶段里边，我们必须要透过祷告，求神赐给我们意象，赐给我们有一颗顺服的心，赐给我们有一颗复兴的灵。阿们吗？阿们。我们今天在中午礼拜之后，我们的同工重要的核心同工都要参加异象祷告会。当你参加的时候，就象征了你与神同行在永光教会复兴的这条道路上。所以我们这个时候我们要来 RPG， 把我们为教会的意向说，主啊，永光教会往前走，不是我们自己往前走，而是从神领受意向，我们才开跑。阿们吗？我们现在两个人，我们来找我们的partner，我们要来祷告。我们会的同工来带不会的，会的同工来带领不会的。我们首先第一个先赞美，第二个带球。
为永光教会2025的意向来代求，给牧师大有能力、恩典、智慧领受意向。哈利路亚！开始来祷告，赞美神，耶和华，我们赞美你的名，因为你是主啊，你是那奇妙的，主啊，你是那魔力的，主啊，在我们的教会里面，我们要向你来呼求，永光教会是属神的，主啊，在你的里面，主，你是我们唯一的盼望，主啊，永光教会是一个道路，不是在人的手上，而是在神的手上，主，我们单单要敬拜依靠，主啊，你来祝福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主啊，在他们的心里面，他们的心有所属，就是归属在基督当中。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弟兄姐妹，当我们领受主的恩典的时候，他就在我们的道路上，他施恩，并且让永光教会在这一年，我们有没有蒙受主极大的恩典？阿们。我们有没有走过难处？弟兄姐妹，你有没有走过难处？你有走过，在今年你有走过难处的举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请放下，走过难处更要赞美，在低谷中更要赞美。是我们是属乎神的，神他说，当你赞美的时候，我就把你的问题完全的挪开。因此没有任何一个困难低谷可以改变神对我们的爱，可以隔绝神对我们的爱。阿们吗？我们一起来赞美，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要赞美在低谷，唱到你确信在低谷你都能够赞美得力。不再畏惧，因你与我同行。是的，在高山遍布我们赞美的声音。我要赞美在低谷，我仍赞美，我不畏
膛，你说神对我真好，神对我真好。哈利路亚！你拍拍自己的胸膛，就是在告诉：是的，我就是相信，没有人能够隔绝神对我的爱。我现在的境况不管如何，你现在就得医治，喜乐就进来。你在读书的窘境当中，智慧就进来。阿们吗？哈利路亚！我们的赞美得着了从神来所赐的大福，也给了我们所有我们敬畏神的心，神他都喜悦，把一切荣耀归给神。我们用掌声，荣耀归给神，是的，神配得赞美。哈利路亚！感谢主。跟旁边的人，你要跟他尊荣，你跟他说，你的赞美实在非常的棒，你的赞美实在非常棒。感谢主，大家请坐。此时，我们一起来攻读上帝的话语。上帝的话语记载在新约圣经哥林多前书9章19节跟23节。哥林多前书9章第19节跟23节，我们齐声来攻读，请。虽然是自由的，不受人管辖，但我甘心做众人的仆人，为要赢得更多的人。23节，凡我所做的，都是为福音的缘故，为要与人共享这福音的好处。圣经读到这里，愿我们都成为福音达人。此时，我们要请本堂周牧师来证道，他的题目是“论基督徒的自由，尊贵与卑微”。论基督徒的自由，尊贵与卑微。我们请周牧师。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感谢主，我们一起来这里敬拜神。我相信这是一个美好的时刻，我也相信神的恩典必在我们敬拜他的时候流露下来。阿们。好，我们要一起来宣告，请你举起你的右手来。圣经是我生命的保障，人生的灯塔，能力的源头。我宣告，我信心100倍，喜乐满溢，我有属天价值，活出美好。阿们，阿们。感谢主。让我们今天透过这段经文，我们要一起来思考这个题目，就是论基督徒的自由，有关于基督徒的尊贵与卑微，怎么样来看待，怎么样来面对。这是你我的课题，这也是神给我们的祝福。感谢主，让牧师跟潘牧师2位能够在10月7号到19号前往德国来寻访马丁路德的他宗教改革的这样的一个途径，让我们在这其中有很美好的学习。我要感谢主因为在25年前来到我们永光教会牧会的时候，在中会的这些长辈的牧者就常常有一句话常常在提醒我，也祝福我。他说：“台北中会是首善的中会。”你知道这个意思吗？知道吗？意思就是说，台北中会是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有23个中会当中最棒最好的中会。你承认吗？也许你们不太晓得但是当时候牧师在听的时候就觉得，真的要这样自己说吗？真的要这样捧自己吗？真的吗？有真的是这样吗？当时候我们台北中会确实是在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我们英文简称为 PCT 底下的23个中会是教会数最多的，到目前也是教会数最多的哦。好，我们将近有100间的教会，那第2名的大概是80几间，就这么一点很明显的落差在那里。但是怎么说是台北中会就是一个所谓首善的中会呢？其实25年走过来，牧师真的有这样的一个体会。
因为我看见我们的前辈他们怎么样带领中会，怎么样为整个各教会来思考，教会怎么样能够增长，教会怎么样能够健康等等的这些议题，常在中会里面来思考，来探索，看怎么样的一个途径是合神心意的，并且我们也看见我们中会对于这个长子的训练这个区块非常的看重。我要告诉各位，所有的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属下23个中会里面办长职训练最多人数的就是台北中会，并且这个人数大到其他中会的讲员来、牧者来会觉得说：“哦，哇，你们办中会好像在办特会，办那个长职的训练因为有时候我们达到300-400个长职不容易像我们教会还是有自己的培育，但是长职训练，我们还是鼓励我们的长老执事能够去参加。我相信对教会、对中会就是一个祝福。那对牧者的职训的部分、在职训练的部分，我有发现我们台北中会非常的用心，这是其他的中会所没有的。而我也感觉有这样的一份的荣耀，因为我就是在整个牧会的过程里面被礼遇的我们台北中会的一位的牧者我记得2006年我来我们永光教会6年的时候就有机会到洛杉矶去短期的进修。那由旧金山神学院的教授他们来教了2门的课，有2位的教授。第一门课叫做礼拜学第2门课叫做讲道学这都是非常实用，在牧会当中可以不断的思考，帮助牧者怎么样带领教会。所以我去到美国大概有1个月的时间最后1个礼拜他们有一个 tour 去但是我就觉得没钱各位队长去佚佗比较难一点所以我就守在那个Holiday Inn 饭店里面然后中餐跟晚餐都吃隔壁的 Subway 然后早餐就是那个餐厅提供饭店提供的早餐这样子过1个礼拜那1个礼拜非常的想念家，期待赶快能够回家但不管怎么样在那里有很好的学习我们一同去的都觉得对，牧者有这样的一个退休的时间脱离教会甚至可以专心的来学习，这是一件很棒的事。而到2019年的时候我们台北中会也办了到土耳其、希腊去走访启示录7间的教会并且在去年我们也到希腊罗马去走访保罗的宣教的旅程。这个都让牧者能够很活现，把新约圣经都能够旁起来看原来这都是历史当中神的作为，也透过我们实地的参访能够帮助我们在信仰在真理上能够讲得更明确更有力量。所以我记得去年牧师去走访保罗的宣教旅途回来大概用6个礼拜、7个礼拜，有跟大家分享我们走过的，对不对？那你就可以发现，对，当我们重新看这些过去的历史，我们就可以更确信，我们的神是历史的主宰，这非常的重要，对不对？如果你信仰的一位神跟人类的历史一点关系也没有，那你觉得这个神可以成为我们永远的依靠吗？好像跟我们离得太远了。但是我们感谢主，我们的神他就是历史的主宰，在过去的历史当中，我们可以发现他一点一滴的作为，也透过过去的信仰的长辈他们的经历、他们的见证，让我们更相信我们所信的神是昔在、今在、永在的神。阿们。对 ，OK， 好，那感谢主那今年我们到德国去走访马丁路德宗教的改革这样的一个行程，感谢主，我们总共有23位的牧者夫妇，然后有19位的这个长老执事跟信徒，我们成行去
那这一趟的旅程，我们真的是感谢我们的中会因为他们有补助我们一些钱让我们才有办法这样能够去这是很棒的一件事。而且这次我也感谢主因为中会有指派我们的潘牧师要担任团长的职务。本来我们他开会第一次的时候是跟中会回复说我们不可能去了我们可能没有办法去，但是在后来祷告里面觉得这是一个使命也是一个机会，所以我们最后还是有报名来前往。那我们也感谢上帝给我们潘牧师有智慧，在做整个的安排都得到许许多多牧者的他们的肯定所以我们觉得这一趟团长给我们的这一些的很柔性的并且很有智慧的做安排，让整个行程不管是集合啦、晨更啦开车前后的祷告啦整个的跟旅行社跟导游的这个安排沟通调度都非常的顺利所以出去团体旅游最怕的就是有一些人不舒服然后搞得鸡飞狗跳，对不对？但是我们这一趟都非常的，大家都非常的享受在彼此的扶持跟相爱里面，所以真的是感谢上帝给我们的潘牧师有智慧并且让中会能够成就这一件美事在我们的当中。所以永光人出马就是不同凡响，对不对？阿们！你跟隔壁说，永光人出马就是不同凡响，来。阿们！不只是牧师我们我们的弟兄姐妹同工如果有机会到其他的教会去服侍，大家都举起大拇指来说：永光真的是训练有素，永光真的是一个充满爱的教会所以你看他们的同工到我们当中真的很棒。我们感谢主，让我们永光教会充满了从神而来的在台北中会我们也被肯定所以感谢主。 OK， 好，那牧师要来跟我们把这趟旅程交代给我们了解这张地图是德国的地图大概你画一个长形的大圆圈，大概就是德国的整个的边界了那我从这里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我们从台湾搭飞机到泰国转机以后，然后搭了11个半小时，我们就到法兰克福。那第一天到法兰克福就是早上咯，那我们就坐船由莱茵河，我们都有读过莱茵河，对不对？哇！但我们去到那里的时候，觉得哇，真的是很美丽的地方然后呢，那一天结束以后，我们隔天就搭游览车，就是我们的游览车50人坐的大的巴士就开始往北开始走了我们就是这样走然后到科隆。科隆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景点，就是科隆大教堂这个是整个德国旅游的最重要的重点，因为它一年至少有600万人去到科隆，去大教堂，去那里参访那我们有去那里，然后接下来我们再继续往上走然后我们到明斯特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地方，等一下牧师会介绍，让我们更清楚一点然后我们再继续往上然后再来到那个叫什么地方？不来梅不来梅对，然后再往上，第5天我们来到了汉堡。我们从法兰克福到汉堡，这其中这4、5天的行程，其实都不是马丁路德他所走过、住过或者他行经过的地方都没有。但是我们在想说，奇怪，怎么安排这样？对，旅行社他们期待我们到德国还是有一些的旅游能够了解整个德国那去到汉堡我们就觉得说很熟悉的名字，因为常吃汉堡，
但是我们感到最喜乐的就是我们神带领我们整团去汉堡，其实对我们永光教会来讲是一个祝福，因为我们那里有一对的夫妇是永光教会的信徒所以我们有去跟他会面，跟他聊天，跟他祷告。然后在他要离开之前，牧师有一个感动说：“哎，你特别有需要牧师为你祷告的是什么？”他们就提出来。我们到昨天晚上，我们还是继续为他的需要在祷告。我们相信神必然是应允的，因为这是神带我们去到汉堡，跟他们见面，他们觉得哇，好窝心，真的是被恩宠的，他们是被神恩宠的一对夫妇，竟然牧师到德国去还可以跟他们见面所以感谢主，我们到汉堡见到他们，然后我们就一路开了3个多小时，就到柏林，隔天就到柏林。那你知道柏林我们就知道是东德西德瓦解以后，他们合一的时候，一个柏林围墙非常重要的一个记号。那我们有去到那里来观赏OK， 然后我们就往下走了，叫德勒斯登，这里开始有路德的足迹所以牧师今天也会跟我们来介绍，我们让我们看见一些的相片，我们在德勒斯基的情况然后我们到托尔高，然后到往上去就是路德之家维滕贝格，然后再往下在莱比锡这一地带都是有马丁路德的痕迹他的足迹然后有到什么奥古斯丁的修道院这里这里就是马丁路德进到修道院的等一下的故事我也跟大家来分享。然后奥森纳赫这也是非常重要马丁路德的足迹然后到科堡那里有马丁路德的客厅然后再一路的再往下走一直在往下走。然后我们到罗滕堡，这也非常重要的一个景点就是格林童话格林童话有没有就是都以这个风景为主在然后最后我们来到了达好，就是集中营的地方最后就来到慕尼黑。那慕尼黑重要的就是去参观了德国的汽车 B&W 的那个的汽车我有买一台回来买一台回来。他说可以订，我就把它订了。我说我可以现场拿吗？他说可以，就一个。我有买一台回来而且上面是德国的那个国旗的德国的国旗的感谢主，让我们这一路走来13天的行程，非常的赶，走了非常的多的路哇！那我们跟潘牧师，其实在团里面，对我来讲也算是比较年长的一位但是我的脚力还是怎么样？超棒的我们2个都是冲第1名的这是让神给我们的有这样的一个活力所以感谢主。好，那这是我们非常重要去到的科隆的大教堂。你看这间科隆大教堂非常的特别它起造是1248年开始，然后盖了多久？632年才盖好你可以想象吗？一个建筑物盖了600年才能够完成这是非常特别的一件事情。那我们感谢主，让我们去到那里，发现有敬畏神的人，就有神的极大的祝福在这其中所以这是非常棒的。然后我们这是里面里面你看非常的漂亮600多年的建筑，现在已经超过了，你看12多年800，现在已经超过800多年了对，还能够屹立不摇，在见证神的作为在这其中那我们到明斯特的时候，
也去到了一个圣保罗大教堂，这也是一个可以参观的地方哈，所以我们有进去看，然后外面的市集也很特别，我们就在外面吃午餐，还不是。对，还没到那里。到明斯特很特别的，就是在它的议会的中心旁边有一间的教会哦。这个教会哦，我们看那个时钟的上面有吊了3个铁笼子，你们知道这个是什么意思吗？有3个铁笼子，3个铁笼子吊在那里哦。你觉得那3个铁笼子在做什么的？那是历史的东西哦。那是当时候，如果天主教或者是新教掌权的时候，面对这些反对者给的惩罚，这叫什么？宗教的裁判所。如果你不听话，你执着你要的这个信仰，我就把你吊在笼子里面了。用这样怎么样让大众看见反叛者是要被吊挂在那里死的哈？哇，真的是很残酷的一件事情哈。我们想说主啊，怜悯真的是这个是历史的过去，但是也给我们一个提醒哈。所以这个是反对者的一个铁笼，就把它吊在那里，我们斩首示众的那个感觉就对了哈。这是我们去的时候觉得很心痛的一件事情哈。OK， 好，那我们就来到汉堡喽。汉堡这里有一间特别的教堂，叫做圣尼古拉斯。尼古拉斯，你们知道是哪一位吗？就是圣诞老公公，圣尼古拉斯就用他的名来建造的。然而现在这个教堂看起来很宏伟，其实是目前是废墟，因为第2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它被炸了，但是没有垮，就很特别。所有的东西都烧光了，但是架构都存在的哈。所以现在还有人可以搭电梯可以到上面去那个参观，但我们没有去，我们只有路过那边。而汉堡是一个非常特别的，因为它开凿了很多的运河，所以在当时它是一个海港，是一个通商非常便利的，可以说是整个德国非常重要的重镇哈，在德国的北边的地方。你看我们的背景后面的房子这么的林立，其实这都是仓库。当时都是仓库，到如今有一些还是成为仓库在使用船就可以开进来，就直接可以卸货装货哈。哇，是很特别的哈。那我们去到那里，那天晚上最重要的是我们跟我们的信徒就是钟汉跟Anita 能够见面，然后他们分享他们移民到那里的情况然后他们也感谢主带领他们虽然是不容易的但是到如今他们依然相信有神的同在哈，所以我们继续为他们的工作、为他们的未来来祷告钟汉也感谢主，因为他是跟着太太过去，因为太太有工作机会在那边他的太太对有一份稳定的工作，但是他现在他自己也有绿卡，所以他也在找工作，所以我们为他的未来的工作来祷告。那我们去的时候，刚好他的一个同学，他是一个报社的记者，也同他去也在那边来跟我们会面，我们也为这个记者来祷告所以我们感谢主到汉堡，原来神让我们去给他们一个极大的信心我相信我们也鼓励他们将来能够建立家庭小组，能够 RPG 这样的因为那天晚上我们只有半个小时的时间，所以没有办法在饭店的那个客厅来教他们但是我跟他们说，牧师一定会往线上一定要教你们，让你们能够知道OK， 好，那我们到柏林的时候有去到柏林围墙那最著名的就是
社会主义的领导者哈，就是东德跟苏联的领导者的那个亲吻的那个画像是最有名的哈。那我们去到那里，我们站的这边是东德的境界，过去东德的，然后围墙的那一边要过运河以后就是西德的境界哈。那我们站在那个桥上的时候，看见就哇，两边完全是不一样啊，建筑就是差很多哈。东德真的就是比较简易的、简单的，或者是说落后一点。但是他们现在合一以后，我们就看见这个德国整个的发展是超乎我们所想象的快速哈。那我们到德林斯登的时候，这个是柏林大教堂，哇，非常的堂皇的一个大教堂啊。我们是站在那个距离大概至少50-60公尺以上的距离哦，至少哦，但是我们拍照起来，你就会发现哇，真的是很漂亮哈。所以感谢主然后我们也去到一间的叫做圣母大教堂。从圣母大教堂开始的今天，才是进入马丁路德的足迹可以看见的。但是我当时就很想说，怎么圣母大教堂是天主教的教堂不是吗？怎么会把新教的改教者马丁路德的铜像放在教堂的前面？你会觉得怪怪的，有没有？好像很不搭，对不对？好，怎么天主教的容许他们自己把宗教改革的马丁路德的铜像放在他们的前面？原来我查了以后才知道，这是路德会的教会了啦。好，所以这是路德会的教会。所以现在在德国，路德教派是整个基督教最昌盛的教派，就像我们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在台湾是历史最悠久，也是人数最多的教会。同样的哈，所以在路德会他们在德国就像我们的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一样哈，所以我们在那里一起看见就在那个时候我在走的时候，我听到有一个非常熟悉的音乐。如果你有弹过吉他的话，你就知道这一首歌叫什么歌，对不对？爱的罗曼史，对不对？我听了就被它吸引了哈，所以就是去看，哇，真的享受在整个很美的景色，然后在音乐当中，所以我就打响给他哈。他看到我打响的前，他眼睛就瞪得很大，直接问我说：“你是韩国人吗？”你是讲韩国人靠挤我就自我介绍讲我是台湾人。一听到台湾，目睭更加大蕊。台湾 good 赞！哇，我想讲哇，太好了哈！以前我早期10几年前出国哈，我自我介绍我从台湾来，他们就说台湾在哪里对不对？我现在我介绍我从台湾，每个人说台湾很赞甚至有一个巴基斯坦人呢，还说哇台湾，他还介绍呢，还介绍我台湾的景色美食是什么呢？哇，超厉害的真的是感谢主我们去到一家的餐厅的时候，哇，所以我们感谢主那我在那里继续听因为他真的弹得太棒了。你去听这一首歌是什么歌？啦啦哩嘞，哩啦哩嘞啦。我录影录到一半，怎么有一个人来后面搞怪呢？这是《铁达尼号》的主题曲，对不对？哇，他真的弹得很棒我觉得可以这样的很放松的在那个广场享受这样的一个美好的时刻，我觉得真的是很棒。你们想去吗？
好好的服侍上帝，就有机会，而且啊，可以便宜的去哦，对，因为终会有补助哦，对呀，教会爱我们，真的是感谢主哈，让我们能够有这一趟的行程。那牧师透过这样的一个分享，我先把我们走过的大概介绍一下，那相续的也会在下个礼拜继续会跟我们来分享我们去到哪一个点，马丁路德在那个时候是做什么，他的整个人生生平，牧师也会介绍，他对整个对整个世界，特别是基督教信仰的影响，我相信这是我们可以来了解的哈。所以感谢主，马丁路德。那我们到他的一个博物馆的时候，也看到他的太太的一个画像，我把它这2张都是我自己拍摄的哦，我就把它放在这里，也让大家认识卡塔琳娜啊，她原来是一个修女，但是呢，修女又不应该结婚呐，对不对？但是当时候啊，他们有一群的修女发现，那个教廷啊，跟那个修道院真的很腐败，所以他们就想要逃出去，逃离开修道院，但是不容易，因为当时候如果你的儿女当了修士或者是修女，他们如果逃离开的话，父母要被惩罚。如果你接纳孩子回去，所以他们根本就不能回家，所以他们想尽办法，他们刚好有几个人要逃离开的时候，马丁路德就协助他们，因为马丁路德是比较有社会地位的人，而且他已经是神学院的大学的教授了哈，那后来1年多以后，因为卡塔琳娜很多爱慕者在追求他，但是他说我心只向往的马丁路德，所以他们后来就结婚了。那在整个马丁路德宗教改革里面，他的妻子对他有极大的帮助哦。在其他的历史文件找不到有关于他的，只有马丁路德的自己的所写的才可以看见。因为当时候你想象500-600年前，对啊，马丁路德他是我的前辈哈，但是他大我477岁啊，大我477岁，你就可以想想当时候的社会的情况哈。OK， 好，所以我们感谢主让我们从今天牧师先简介来认识马丁路德以及我们所走过的这些，牧师就要回到在本论里面，让我们一起来思考。因为牧师透过马丁路德所撰写的论基督徒的自由，牧师把它节录一些主题，在这几个礼拜要跟我们大家来分享，也透过圣经的考察，让我们更明白当时候为什么需要宗教改革。其实马丁路德他不是要改革，他是要用他的学术来挑战当时候的天主教也跟这些学者或者他的学生来讨论他所提出的95条的论纲，我们一起来讨论嘛，对不对？当时候就有这样的一个风气，学者们他们都很可以公开的来讨论这一些的，因为这些言论的自由帮助大家在学术上能够奠基更好的一个地位。但是他没想到他所提出的却成为一个宗教改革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点哈。陆续牧师会跟我们一起来分享这些他的历史哈。OK， 那我想先介绍马丁路德他是德国的神学家，他出生在1483年，然后在1546年回到主那边。他是矿工之子，他跟我们的赖清德总统是一样的，是矿工之子。但是他的父母是天主教徒，对教养孩子他们很用心，也很严格。所以他在14岁的时候就被送到他的母亲的家乡艾森纳赫我们有去刚才的路径也有一个地方就是那里就进入到圣乔治拉丁文的学校这是一个贵族的学校，是不容易的，需要花很多钱的。然而艾森纳赫以及圣乔治
拉丁文学校，也成为100年后巴哈他的出生地跟他所就读的学校哈，很特别哈。所以我们去到那里也有看到巴哈的博物馆，是很特别的啊。我们也去到巴哈服侍的教会，他在一间教会服侍当圣歌队的指挥23年了，哇，很特别。他写的歌曲都是宗教的歌曲啊，所以我们要多听巴哈的歌曲，对不对？这是很棒的古典歌曲哈。OK， 那18岁的时候他就到图林根就是他们的这样的一个邦哈，到那里的艾福特大学来读哲学系，然后呢，在1505年他就硕士毕业了。那他的爸爸期待他能够继续攻读法学，能够读博士，然后当律师哈。但是在1505年的7月2号那一天，他要回到学校的路程他雷雨交加，他差一点被闪电打死。所以在他最紧急的时候他就向矿工的守护者圣安娜圣安娜，来，对，来发一个愿说：圣安娜，救我一命我愿意成为一个修士。当他平安的逃过这一劫以后，2个礼拜以后，他就定义要进入修道院。他爸爸极力的反对，但是他觉得他应该要有说出来了，就是出于神的感动，他一定要做的哈。所以他进入了当时最严谨的、最清贫的奥古斯丁修道院哈。那他在修道院的那个过程里面，因为他童年就被天主教这样的一个教义所影响的，所以他对炼狱是非常的恐慌。哇，基督徒如果没有真的信，没有得到救赎的话，要到阴间里面有永远不灭的火这样烧，哇，他非常的恐惧。所以他在整个修道院里面，他期待能够胜过这一些，能够得着帮助。所以其实他很挣扎，在苦修怎么样的禁欲锻炼自己。然而他想赎罪的过程里面，他总觉得好像没有办法达到他自己的期待，或者他觉得神对他的要求，没有办法所以他在1510年到1511年的时候，他去到了罗马，去到梵蒂冈，他想从那里来了解怎么样来得着帮助。但是他去拜访了罗马以后，他非常的失望。为什么？因为当时候就是赎罪券赎罪券就是你有犯罪没关系，你只要用钱来买其实在历史当中我们知道，当时候教廷最需要的就是欠一屁股的钱，而且在盖圣彼得大教堂嘛花很多钱，所以他们只好用这个方式来募款，但是这是错误的所以马丁路德在罗马的时刻他们也有一个地方，就是说那个爬那个楼梯那个木板是耶稣走过的所以只要你愿意爬爬，你的罪就可以赦免。但是他在爬的过程里面，他觉得这样就可以吗？就靠这样爬就可以罪得赦免吗？然而圣灵感动他，圣经告诉他说：义人必因信得生。哇，他对这句话非常的震撼，所以回来以后，他开始不断的在这句话里面去思考，看神怎么样能够帮他能够得到神的解决然后1512年他就取得博士的学位，然后他受聘在刚刚成立的威登堡大学来担任教授的工作牧师今天把他的这样一个生平先介绍到这里。那我们就可以看见父母的期待，但是在他自己的生命的经历里面，他最后是按着神的心意而行，并且也因为他按着神的心意而行，撼动了整个天主教，撼动了世界。到如今我们都看见整个改教运动
对基督信仰来讲是何等的重要，这是我们可以看见的一件事情哈。所以神的计划永远是最美好的，阿们。是的，如果你按着神的计划而行的话，你会发现那是最美的，因为神的命定当中是超乎你我所想象的一切的美妙，阿们。你跟隔壁说，神的计划永远是最美妙的，来。那马丁路德在那个时候，他一直在思考天主教的这样的一个赎罪券的这样的一个行径，跟他自己所领受的这一份信仰最基础的一个关键经文就在这里。我们一起来读，来，因为神的义正在这福音上显明出来，这义本于信，以至于信。如经上所记，义人必因信得生。罗马书1章17节，这是他在整个信仰反省里面一个看见非常关键的一段的经文。而他自己对这一段的经文，他自己怎么样论述呢？他就这样自己写下来说：我日以继夜的来思索上帝的义的问题，直到我看出他与义人必因信得生的关系。意思就是说，上帝是义，神要求我们也要为义。那我们怎么样能够为义呢？不是靠着行为，因为圣经告诉我们，从旧约里面早就告诉我们，义人必因信得生。哇，他把这个关系看清楚以后，他说：不久我便明白到，真正靠着上帝的义，上帝就是通过恩典跟怜悯，使我们因信称义了。好，所以因信称义是出于上帝的恩典。上帝算你为义人，不是你不是真正的义人，是算你为义人。好，不是你自己靠什么行为买赎罪券，怎么样做功德，做善事，积这些不可能让你所犯的罪能够抵消掉，不可能啊！乃是因为怎么样？因为神的恩典够我们用，阿们。不是我好，是因为神是好的，我靠他，因着他的好，就借着耶稣基督怜悯我，就着耶稣基督的牺牲，叫我的罪债可以在基督里面为我付清了，阿们。这是我们非常清楚的哈。所以他说，他立时感觉到自己已经重生，乐园的门大开，让我可以进去了，阿们。所以他把过去从小在被天主教这样的一个错谬的一个真理所辖制的，以至于自己觉得他不配，他真的不是一个好人，他常常胡思乱想，他讲的话得罪人得罪神，他做的错误，哇，他的脾气不是很好的。我一直研究他不是很好的，但是是一个耿直的人，常常得罪人的。他知道他自己这样是没有办法进天堂的。然而他了解，原来神的恩典跟怜悯可以逾越这一切。我所有的不是在基督里都为我承担了，所以他那个时候非常的喜乐，生命焕然一新，能够领受到从神而来极大的恩典跟祝福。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信仰也是必须要这样。我们不是只是口里的相信，理性的相信而已，更重要的，我们要知道神应许给我们的绝不落空，阿们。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哈。所以信仰是要不断的反省的，而真理必经得起考验哦，对不对？我们一起来说，来，信仰要不断的反省，真理必经得起考验。对，哇，这是我们可以确信的一件事情。所以感谢主，让我们从马丁路德他所写的《论基督徒的自由》里面，第一个主题，我们一起来思考。这个主题给我们知道的是自由与束缚，这是基督徒都会有的。我们看好像很矛盾的一件事情，但是他如此说呢？他说，
他用2句话来表达他从圣经真理的认识。他说：因着信，基督徒是全然自由的万人之主，不受任何人的管辖；因着爱，基督徒全然顺服的万人之仆，受一切的管辖。很特别哈。他说：因着信耶稣基督，我是尊贵的哦，但是因着基督的爱，叫我去分享他的爱，我全然愿意成为一个万人的仆人，谦卑的来服侍人。哇，很特别哦！这样的价值观，社会的人士不会接受的。尊贵就尊贵，哪有尊贵又降卑的？这是什么一回事？但是信仰里面却让我们可以来了解，圣经就是如此告诉我，这是他的根据哦。他所引用的就是我虽是自由的，然而我甘心做众人的仆人。哥林多前书9章19节，他又引用罗马书13章8节说：凡事都不可亏欠人，唯有彼此相爱。他用这2个来定义基督徒的自由跟束缚，基督徒的尊贵跟卑微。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他说爱的本性就是随时服侍，并受所爱之人的管辖。他说基督正是这样。我就心想，我爱我的太太，对不对？你爱你的太太吗？没回答，小心哦。你爱你的先生吗？有回答，那是真心。对，因为我爱我的太太，我爱我的家人，我乐意服侍他们，对不对？我乐意今天早上起来，虽然时间很赶很忙，但是我还是会问说：你今天早上想喝什么？想吃什么？对不对？我能够为你预备什么？你今天想穿什么？你今天要穿漂亮一点哦，对不对？他就会跟我说：我今天穿哪一件好吗？紫色的好吗？你都知道我在说谁嘛？对对，那我很乐意的，因为出于爱，他就说他想吃什么，他想喝什么，我就为他预备，这是理所当然的。出于爱，我们愿意服侍对方，不是对价的关系，不是。出于真正的爱，是无价的。即便倒一个牛奶，泡一杯咖啡，这都是无价的，因为内涵的是无价的爱在里面。阿们。很特别哦。所以他说，爱的本性就是随时的服侍，并受所爱之人的管辖。其实不是管辖了，是怎么样？因为乐于服侍他，满足他，所以我们很乐意的为他做任何的事情。他说，基督正是这样呢，很特别的哦。那基督这样，在经文里面我们可以找到什么？有腓立比书2章6到7节，我们一起来读来。他本有神的形象，不以自己与神同等为强夺的，反倒虚己，取了奴仆的形象，成为人的样式。腓立比书2章6到7节。耶稣就给我们一个最美的榜样，他是尊贵的，他是万王之王，万主之主，他是神的儿子，他是神，但是怎么样？他降卑为人，为了爱我们，并且怎么样？被钉十字架，以至于死。哇，这是我们从他的一生里面给我们一个最好的榜样。那如此的话，我们就相信，你我都是神尊贵的儿女。就像彼得所说的，我们都是被拣选的族类，是有君尊的祭司，是属神圣洁的国度的，是属神的子民的。阿们。所以我们这身份是尊贵的。阿们。是荣耀的，是一定要确信的。而你的这份尊贵荣耀，不会因为别人要贬低你，你就被贬低了，对不对？如果你真的是王子的话，人家说你是乞丐，你还真的以为自己是乞丐嘞？王子就是王子，公主就是公主，
对不对？所以我们这等尊贵的身份，不会因为你谦卑下来做什么，那个身份就哩哩啦啦，没有。你这个身份是永远永远的存在，阿们。所以以牧师来讲，我是大家的牧师，在永光教会服侍。我在家里我是爸爸妈妈的儿子，而且是最小的儿子，最会塞奶的儿子，那又怎么样？对不对？我在家我是当爸爸的，当丈夫的。对，我以前所做的工作，我都有这样的一个职称职分。然而把这一些都拔掉呢，还有一个职分是永远不会磨灭的，就是我就是上帝的儿子。阿们。我任何的身份地位都没有也没关系，因为我就是上帝的儿子。如果你明白这个尊贵的话，你就会知道这是神所喜悦的。你已经知道了，而也因着爱，你就会这样愿意学效耶稣，存心谦卑，个人看别人比自己强，并且是以基督耶稣的心为心的。阿们。这是很特别的一件事情。我们看我们的教会的同工，他们在社会上都有地位，他们都有他们的职分，他们可以影响很多，带领很多人。但是他们到教会的时候，就是谦卑的在服侍众人。阿们。有时候被服侍人还被人家嫌弃，你知道吗？但是他们甘心乐意，神一定看重他们的服侍，也必祝福他们，也借着他们祝福永光教会。阿们。这就是我们可以看见一个非常实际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可以勇敢的说，我是尊贵的，但我甘心谦卑。阿们。我们一起来说好不好？来，我是尊贵的，但甘心谦卑。对，这是非常棒。基督徒，神给我们这双重的身份，看似矛盾，却是怎么样？理所当然，因为这是真理，是从耶稣基督身上我们所以看见的。那我们就来想，那到底保罗为什么要甘心做众人的仆人呢？并且勉励我们所有的基督徒都要当众人的仆人呢？因为他清楚一个目的就是要与人同得这福音的好处。阿们。就是他所说的，凡我所行的，都是为福音的缘故，为要与人同得这福音的好处。求神帮助我们，成为基督徒的你我，尊贵的身份既有了，就完全的要相信，把握它，毫不动摇。但是神给我们有这等的身份，也给我们一个使命，就是要分赐出去。所以感谢主，让我们上街头传福音，对不对？我们有2次的机会了，我们未来更多的机会可以操练我们更有勇气开口向人传福音哦。所以既是有这份的身份，你就不必害怕，你到到街上传福音，路人跟你怎么样拒绝啦，这轻视你了，你是基督徒你们做这个做什么甚至怎么样把你赶出去，都会影响你尊贵的身份吗？不会的，绝对不会的。所以我们感谢主，我们依然可以勇敢向前，因为他们不晓得这福音的好处。当他们尝到这福音的好处的时候，就会跟我们一样，很乐意的谦卑来服侍人，很乐意的谦卑走上街道上把福音传出去，很乐意谦卑邀请人来到幸福小组来所做，来桌友，让他们去经历，这是一个爱的团体，是一个神所喜悦的，这里充充满满有神的爱跟恩典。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愿神帮助我们，让我们明白。所以牧师更简要的把它描述出来了，我们一起来读。来，因相信基督高居万人之上，因顺服基督屈服万人之下。阿们。这是我们可以确信的。所以用谦卑的态度，我们传尊荣的福音，这是一件我们都可行的。所以愿神帮助我们，
让我们能够更体会。那在马丁路德他的著作里面很特别哦，他在1520年那一年，他就写了3封非常重要的书信，而这3封书信就奠定了整个宗教改革的基础，并且把真理能够透过圣经能够彰显出来哈。所以他第一封书信就是致德意志基督教贵族的公开信，在里面他所论的是教宗的权柄，因为当时天主教的教宗是权柄大到怎么样？他讲的话跟圣经的话是同等的权威的，教宗讲的话等同上帝讲话就对了。哇，他觉得这是不对的，这是不对的。他认为不是只有教宗，只有什么才能够领人来敬拜神，来认识神，才能够从神父那边才有权柄来为人家告解，然后为人赦罪。他觉得不是这样。他从圣经里面他提出非常重要的，就是万民皆祭司这个真理。而万民皆祭司就成为基督教一个重要的核心的真理哦。万民皆祭司，现在你们要向神祷告，求怜悯，求医治，不用透过牧师开个小窗子，有没有？那听你们说什么以后，我就祝福你怎么样？不，你们现在每一个人都可以祷告，而且都 RPG 了，对不对？如果天主教他们就不容许我们 RPG。因为那个权柄是神父的，是教宗的。那我们看他当时候提出这个是非常的一个挑战性的。那第二本书信呢，他写的是教会被掳于巴比伦，里面是论到圣礼典。他主张天主教当时候圣礼典有7件事，他主张其实只有2件事是神所设立的，就是洗礼跟圣餐。而现在的基督教也把圣礼典就看作这2件事而已。那天主教呢，他们还有其他的比如说要抹油，就是一个圣礼典，特别为临终的抹油，他们觉得这是圣礼典。还有什么？还有告解、忏悔也是一个圣礼典。那还有什么？结婚也是，他们觉得结婚是神圣。结婚是神圣没有错了，但问题是，对，那个不是圣礼典，那不是圣礼典。所以不同的这样的一个观点，在当时候马丁路德提出来，然后最后他这一本《论基督徒的自由》，就是我们这个礼拜开始，我们逐一的会把他们的主题拿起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的一个重要的一个信仰的核心价值。所以愿神帮助我们，让牧师这一趟去能够跟大家分享。我们继续会来看整个马丁路德他的生命，以及他提倡的，以及他所面对的种种的挑战，神怎么帮助他，让他能够稳固的把真理显明出来。我也相信透过这样可以帮助我们弟兄姐妹在信仰上成为一个有思想的人，并且成为一个有感动的人。真理如果没有感动，那只是知识而已。真理要有感动，就会化成力量，来成为我们的祝福。所以愿神给我们有这样的一个确信。来，最后我们一起来说，来，真理越辨明，福音越传越广。对，真理越辩越明，福音越传越广，这是理所当然的。好，今天你有领受吗？阿们，阿们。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金句。来，我虽是自由的，然而我甘心做了众人的仆人，为要多得人。哥林多前书9章19节，再一次来，我虽是自由的，然而我甘心做众人的仆人，为要多得人。哥林多前书9章19节，就是帮助我们，让我们学效这样的一个心智。我是自由的，在基督里面我是万人之上，但是为了爱，我甘愿成为众人的仆人。阿们。好，这个时候我们起立，我们要来唱这首诗歌，来回应神的话语。
心合一，起来敬拜，领受基督施加的爱，恩上加恩，信心倍增，感谢神灵时刻同在。我愿意献上自己，荣耀你尽心尽力。我喜爱宣扬福音，见证你恩典永留，同心合一，起来敬拜，领受基督施加的爱，恩上加恩，信心倍增，感谢神灵时刻同在。我愿意献上自己，荣耀你尽心尽力。我喜爱宣扬福音，见证你恩典永留，荣耀归于上帝，功劳归给你，喜乐留给自己，不是真美丽，荣耀归于上帝，功劳归给你，喜乐留给自己，不是真美丽。我愿意献上自己，荣耀你尽心尽力。我喜爱宣扬福音，见证你恩典永留。我喜爱宣扬福音，见证你恩典永留。父神，我们感谢你，让我们今天可以敬拜你，也透过马丁路德他在生命在信仰上的反省，让我们更知道我们属乎你的人是何等的尊荣，因为你看我们，并看我们为你的儿女，并且接纳我们成为你的后嗣，让我们可以领受属天属地的产业。所以我们感谢你，也让我们学效耶稣基督，降卑为人，我们谦卑自己来服侍众人，让众人看见我们就明白我们是归属你的，也把福音可以传给他们。主，我祈求你在梳理在你面前的我们众儿女，我们今天来就是到这里，我们祈求你实行你的怜悯在我们当中。主啊，按着我们心里所渴望的，主啊，把你美好的旨意给我们明白，让我们行走在神你喜悦的道上，是光明的，是有能力的，是蒙福的。身体上的病弱，主你来做医治的工作。我奉你的名宣告，那病痛都要离开；奉基督的名宣告，那软弱都要离开，都离开。心里愁梦的，主啊，你给他新的看见，给他有盼望，让他在耶稣基督里面成为新造的人。主，谢谢你把这恩典赐给我们，让我们相信就得着。如此祷告，是奉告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求，阿们。弟兄姐妹，请坐。
弟兄姐妹平安。今天奉献的经文记载在哥林多后书9章6节，少种的少收，多种的多收。这句话提醒我们，奉献的原则就像播种，所种的必定会有收成。2年半前，我经历了一个非常特别的神迹，因着我在主日持续不断的奉献和在小组和小组成员一起 RPG， 上帝呢赐给我一个买房的恩典。有一次，当佳瑜姐妹在帮我祷告的时候，她宣告我会在近期内就买到自己喜爱的房子。在她祷告完的2天后，学校同事就邀约我去成功路看房，而那个建案刚好有最符合我需求的小房。我在看房的隔天就去下定。最神奇的事情是，那间房子的头期款就刚好是我2笔刚到期的储蓄险的金额。当我看到这一切的时候，我深深知道这是上帝的安排跟祝福。就像在圣经里面说，当5饼2鱼被带到耶稣面前时，门徒们可能会质疑这微不足道的食物能做什么，但耶稣却用这些食物祝福5000人，还剩下12篮的碎片。这告诉我们，上帝能够将我们的奉献变成丰盛的祝福。或许你会想，当我现在生活已经那么困难了，奉献会不会让我更加的窘迫？但其实就因为在困难当中，我们更需要用信心去奉献。就像以撒一样，他在缺乏的环境中，仍然选择持续的播种，这就是信心的表现。当我们把神放在首位，并且信靠他的供应，他就会用超自然的方式来满足我们的需要。阿们。此时我们要来奉献，奉献是回应上帝的爱，也是信心的行动。愿我们用感恩的心、敬虔的态度来奉献。开始奉献。施恩座前，谦卑领受生命活泉，神灵触摸，重新得力，报答主恩，诚心所愿，甘心乐意，全心全意，一切所有都属你，恩上加恩，礼上加礼，分别为圣归于你。会众请起立。知道主施恩座前，谦卑领受生命活泉，神灵触摸，重新得力，报答主恩，诚心所愿，甘心乐意，全心全意，一切所有都属你，恩上加恩，礼上加礼，分别为圣归于你，恩上加恩，礼上加礼，分别为圣归于你。会众请坐。事工分享，我们请潘牧师。弟兄姐妹，大家平安。
感谢主，让我们能够在今天来领受到神透过我们的牧师所给我们的在这个德国之旅的这样的一个好消息。好，那现在呢，我们要来看看我们的教会的事工，我们一起来看。好，这个礼拜的导读呢，我们的主题是什么呢？团契很重要哈，我们一起来读引言来，请。团契是指因着彼此拥有共同的志趣和目标，就互相分享及合一。阿们，感谢主。好，接下来，我们等一下呢，礼拜后呢，大约在1点的时候，我们的现任还有新任的长职小组的铁三角，还有儿童牧区，还有我们舞团乐团的同工首长了，都要来出席这个意向传递会，非常的重要。因为我们的同工干部们，我们的铁三角同工如果没有听不了解，那就不晓得我们明年我们这一艘永光军舰要开往哪里去哈。所以我们这些同工都要把你宝贵的时间献给神，在下午的时候。那另外呢，我们在12月呢有事工研讨会，所以呢各区各个事工呢都要提交我们的事工计划，日期呢在11月24号之前，因为我们的干事呢都要有先前的印刷的作业，所以请我们的同工确实的要把这个我们的事工计划来提交，在几号之前呢？同工们，24号哈，24号。好，再来。好，这个呢是我们的在周报里面有没有拿到呢？有没有看到？好，那这个是我们今年特别定做的圣诞卡。好，我们看到这一面是圣诞卡，对不对？我们已经好久没有再写圣诞卡了，大家都很容易的就传出去了。那其实呢，圣诞卡是非常值得回忆的，所以呢，教会呢制作了这圣诞卡，你就不用再去9x9买圣诞卡了哈。那而且呢，我们可以来自由索取，所以呢，在这个背面呢是圣诞卡的祝福，那你可以透过这样子给你的 best， 然后呢给他写一句圣诞祝福的话在这上面。那背面呢，就是我们永光教会在现在接下来的整个圣诞节庆的一个系列性的活动，所以呢又可以做祝福卡，又可以介绍他来参加活动，所以呢真的是万用卡哈。好，那我们呢可以在后面的接待桌，你看看你要拿几张都可以来拿哈。牧师鼓励我们尽量多多把它宣传出去。好，我们的圣诞的主题是什么呢？有没有看到？圣诞的主题，光和爱，圣诞飞起来。好，这就是我们的主题。好，再来下一个。好，那幸福桌游呢？我们已经进入到第3周，我们看到神真是充满在我们的弟兄姐妹当中。这幸福桌游，每一个新来的 best， 还有我们的同工都享受在其中。好，再来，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好，那这一次呢，我们为了幸福小组，我们已经认领了1245个名单。那这一些务必要在我们的每一天的 RPG 当中来纪念他们。倘若你是这其中的一个，你会不会渴望有人为你祷告？阿们，对不对？是，所以呢，我们就是那位祷告者，就是那位分赐者哈。1245个灵魂，我们每一天提名的，我们每一天就为他们来祷告。好，再来，12月1号呢，有我们的受洗日，所以呢，在座还没有受洗的，或者是你的 base 还没有受洗的，我们铁三角同工，我们的弟兄姐妹，你勇敢的从你的口里面邀请他来受洗，让圣灵来感动他。当我们开口的时候，就有机会，圣灵就有机会运作在他的灵里面，让他感动。好，所以呢是在12月1号要受洗，然后呢在这个之前呢11月29号是基要真理班，所以呢我们把握这个时间之前呢来报名。好，接着
另外就是我们的直觉幸福呢，在12月就要开跑。那下个礼拜呢，是我们的同工，是总召，你是总召，你是主持人，你是桌长，已经在你的牧区分配好的这些的同工呢，有体验营啊，不是每一个组员哈，是同工啊选出来的总召、主持人、桌长的体验营，我们要先做看，做这个在牧师跟嘉宇就是我们的这一次的鹿角蕨的我们的讲师，嘉宇有没有在这里？嘉宇哈，来嘉宇，你让我们看一下哈，这是我们很快的要我们的讲师，我们掌声谢谢他做了很多的预备哈。好，这是我们的嘉宇，是丽娜小组哈，是所以呢，他要带领我们12场。他在家里面他种了很多，非常的漂亮。牧师看到说，这到底是怎么来的？好，所以呢，牧师就邀请他。那在这个鹿角蕨，所以呢，现在的那个鹿角蕨，听说现在那个农夫呢，都每一天都要去看它长得怎么样，好，然后呢，那个木板，他也必须要去制作，上面还有印制我们的永光的 logo。都是那个商人帮我们印制的哈，所以这些的材料呢，都很快就会来到我们教会。所以呢，我们的 base 的你要记得提醒他、提醒他，12月要开始。那下个礼拜就是我们的负责的同工要来先体验哦哈。好，先试做看看，然后呢，到时候我们才能够协助这些的 base 的朋友请他们帮助他们怎么样来完成哈。好，接下来。我们中永和有联合举办了一个圣诞嘉年华会，是在11月30号礼拜六的下午2点，在4号公园的823的那个地方。好，所以呢，我们那一天呢，我们会摆摊位，有节目的表演。那我们的永光有一个摊位，所以呢，那个摊位是为了要宣传我们的永光教会，那还有其他教会他们也有摆摊位，所以那一天这个摊位呢，其中有一个部分就是我们永光教会的弟兄姐妹呢，要来为所有来参加的这些人来到我们摊位的，我们要为他们祝福祷告。所以呢，我们需要有同工在现场，因为如果呢来了30个人，那我们要为他们祝福祷告，所以我们就必须要有足够的这些的同工。那我们透过培育学校训练出来的，我们铁三角同工呢，都要出来实习训练。好，那这是一个服侍人的一个很好的机会。11月24号有一个训练会，所以我们来注意这个时间。好，接着。我们在国外呢，在英国我们新增了这2个小组。那11月起，他们已经开始 RPG， 然后呢，开始也有小组。我们继续为国外的这个开拓小组来带导。然后这个卷小组呢，他呢就归属在知和小组，因为他在台湾的时候都是知和在关心他，所以呢，他在台湾，他如果回来台湾的话，就可以加入在知和小组里边。所以现在呢，由我们知和小组呢，也牧养这个卷小组。那我们的恒宇小组呢，是归属在诗词小组，就是在央青牧区因为他们是在这个年龄的属性上，那他们即便在国外，我们都能够关心。我们的冠莹他也在国外，所以他属于雨欣小组。那有雨欣小组呢在关心他们、牧养他们，所以我们跟国外的这些的小组一定要保持连结，才不至于让他们觉得他们很孤单。好，所以呢，这个也让我们同工知道一下。好，那我们的神学生有2位呢，亚伦亚呢，他们在下个礼拜不在，所以呢，因为神学院要派他们到台中去做为神学院的请安报告跟讲道，也为他们的服事来祷告。好，再来。好，那中永和有联祷会，因为嘉年华会，所以呢，礼拜4要在我们教会来开会哈。好，接着。我们为我们的一个姐妹是秀慧姐妹，为她现在的身体的软弱来祷告。好，再来。好，我们非常欢迎秀莲所带来的新朋友梦洁。梦洁，哇，很漂亮的女孩。西湖长老教会是感谢主哈，梦洁欢迎你来到永光教会，期待以后每个礼拜都可以来哈。好，我们一次的欢迎。
感谢主。好，那梦洁，我们的教会呢有一个新人的见面礼要来送给你哈，来跟我们的迎宾同工。好，那在这个时候，我们要一同起立，我们要来用这一首歌，来，愿你有个好心情，平安喜乐在心里。让我们来祝福你，每一天有盼望，来哦，把我们的手伸起来呀！爱你，爱你，让他爱围绕你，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向左向右转来，耶稣大大的笑容。爱你，让他爱围绕你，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每天好心情。喜乐充满你，烦恼都忘记，每天好心情。哈利路亚！我们仍然站立，请周牧师来为我们祝祷。愿上帝无比的能力运行在你手所做的工，脚所踏之地，让你们经历他是全能，并且是赐福的上帝。也愿圣灵引导你们，让你们活出他的喜乐，让你们述说他的见证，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们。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上帝。